焊接一步一模高分子复合型防水板的焊接效果。首先打开电源，防水板超声波焊接机在工作。下面我们让大家展示一下，这是成都加州新型防水板一步一模高分子复合型。这是垫圈，这是垫圈。下面我们把垫圈放在垫面，这是垫圈。大家好，现在我们看，我们使用超声波点焊机，大家看，现在发波箱在发波，然后我们按下防水板超声波焊接机的开关，对着防水板，此时防水板用力压紧在垫圈上面。我们现在看，再试一次，大家看，大家看，现在我们拉垫圈，怎么拉都拉不开。我们再来一次，这是垫圈，这是防水板，我们再来一次。大家看，焊接效果怎么拉都拉不开，怎么拉都拉不开。这就是防水板超声波焊接机，不但适合 EVA 光板，同样适合一步一模复合型防水板的皮肤式焊接效果。谢谢，完了。